我已经拿到了，先从哪儿查起？户部。翊王殿下，九公主，合适。上次你不是因为我染了风寒吗？我特地用我们西周的葡萄酒给你做了一味驱寒散热的良药。 而且这里面的这个老姜啊，我煲了3个时辰呢，你尝尝。九公主，我的伤寒已经痊愈了，有劳九公主挂心。怎么可能这么快就痊愈了？这好的也能喝，很好喝的。我跟你说，这比那个你们理巢的白干好喝多了。而且是我偷偷从宫外拿的，我朋友拿的。给。朋友？九公主这3个月应该没出过宫吧？哪来的朋友？ 对呀，啊，你不用管那么多了。总而言之呢，你就每天喝点，我保证你三五天啊药到病除。你帮拿一下，啊，神。 我是真心想谢你，你舍命救我2次，我想跟你交个朋友。你真想谢我？这还有假呀？你说吧，你想要什么？我保证能给你办到。也罢，我就当你是真心谢我。至于谢礼嘛，我还没想好，你容我再想想。行。九公主，快拿着，想好了告诉我啊。 来了，殿下。